这是你朋友吃饭的珍贵影像，快艾特他来领取，不然他刷到了，N19会先艾特。迷你猪长相不仅可爱，它们的性格也比较讨人喜欢。在你和它对视的时候，它会歪着头看你。有人觉得猪是一种很笨的动物，但实际上它们的智商非常高，在全世界动物排行榜里能排进前10名。你只需要稍微对它们进行一点训练，它们就能学会一些杂技动作。不长不大的体型加上可爱的长相，因此有很多人都把迷你猪当成宠物。迷你猪没有汗腺，所以它们的体味很小，而且它们还特别的爱干净，基本上1周都要洗2次澡。最重要的是，迷你猪饲养起来比较简单，它们的最大爱好就是吃东西，你吃什么它就吃什么，而且从来不会挑食。